大家好，我是杨姐。今天防城港这块是晴天，阳光明媚，风大，刮着大风，看着树枝就能看到风有多大。小吃街的小餐车一个挨着一个，梅菜扣肉饼、广式手撕鸡、黄金脆皮烤肠、奶油草莓、现榨甘蔗汁儿、香记干辣黑鸭、东北烤冷面、煎饼果子、鸡蛋灌饼、手抓饼、卷饼，做了好几样。开胃酸奶、新鲜的芒果、水果之王榴莲，这榴莲多少钱一斤？啊，不一样价钱的。在这里摆摊饿不着，到处都是小吃，还有一个蛋糕店。当地的老大姐在这里卖菜，生菜5块钱一把，美丽漂亮，戴着有大方的戒指，小珍珠耳坠，钻石耳钉。这小猪可爱吗？唱歌猪八戒背媳妇儿。好了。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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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过了多少年华。春天的小草正在发芽，又是一个春夏。流浪的人在外想念你，亲爱的妈妈。流浪的脚步走遍天涯，没有一个家。面对着大海，享受大自然的温暖。夹着雪花，把我的泪垂下。